他走了，也没说去哪儿，就留下了一份离婚协议书。这合着这玩意儿还传染呢？为什么呀？他说不想耽误我。什么话？都已经耽误这么多年了。我真的也不怪他，我觉得他就是不想面对我，也不想面对他自己。所以你这是要去找他？哎，你要需要人手的话你告诉我，我们帮你找一找。嗨，不用了，他要有心躲着我也没那么容易找到。那你就这么没目标的去找吗？得找到猴年马月。猴年马月也总有个年月吧，我决定先去他老家看一趟，他就算不管我也不会不管他父母吧。梅梅，你太命苦了。没事儿，我认命。哎，好了，不说我了，我今天找你们来就是要说说你们几个的。我们几个有什么可说的呀？就是春晓、凯旋，你们知道我有多羡慕你们俩吗？不要身在福中不知福好不好？小吵怡情，大吵真的很伤感情。我也不想这样的。你们俩的问题啊，说到底就是生活状态的不平衡。所以你要辞职，我为什么不同意？就是因为这原因。这事情没那么严重吧？你每天在外面跑，有自己的生活，你回到家你还有春晓和强强，他的世界里呢就只有你和孩子。你说你们两个投入的热情都不一样，所以你总觉得压力大，他呢总觉得自己很委屈。这些你以前也和我说过，可有时候一着急我就控制不住我自己了。所以你一定要有你自己的世界，找到一个除了家庭以外能够让你开心的世界，比如说重新工作。哎，这强强还小呢。那你也可以找一些家里能做的事啊，最主要你要真的能投入进去，如果能有一份稳定的收入那就更好了。女人呀，只有在各方面都不需要依赖别人的时候，你才感觉真的不一样了。你这是想独立吧？就是要独立，你们男人一向都希望家里边养一个温顺听话的，外面又去欣赏几个独立女性。哎呀，我这个……你别打断我，我不是要批评你。凯旋，我真心的希望你能和春晓互相理解。好吧，这话都到这份上了，那我明白了。接下来到你们了，送你们两个字，惜福。刘栋对你没有二心，你心里比谁都清楚，一心要离婚，你不是真怀疑他什么？戴娜，你是自卑啊，你在白玉洁面前自卑啊。两个人能走到一块儿真的很不容易，能拥抱的时候就别牵手，热吻的时候就别拥抱，能在一起就不要分手，这就是我现在的心境。梅梅，你这话说的怎么这么悲观？行了行了，我不说了，再也不说了。来吧来吧，来来来，说的真好，来来，干。老婆，老婆，小姐，你的奖品。谢谢。拿好啊。
你好，彭太太。你好。可以了，彭太太。谢谢。哎，怎么是你啊？你老公呢？我画画的时候，他一般不在家，下楼锻炼去了。哎呀，他不在更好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我摆平了。摆平什么了？你呀，放心大胆的让刘栋去健身中心上班去吧。从今往后呢，白雨洁不会跟他有任何过分的交往了。你干嘛了？你甭管我干嘛了，我一身正气，我找他理论去了，在气势上压住他。人的心你是管不住的。哎。你说的太对了，但是我告诉你啊，用另一颗心就可以管住了。那颗心在哪儿呢 ？Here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我一接触白雨洁吧，我才发现她不错。你给我说这个干嘛？哎，我怦然心动了。真的假的？当然了，我这些年我不找，是因为我觉得我自己不够优秀。可是我昨天碰到她以后啊，我发现我自己已经太优秀了。你恋母啊？我怎么会恋母呢？我跟你说啊，你老公看上那叫恋母，我呢，我可不是，我年纪都不小了。就你瘦得跟麻杆似的，他能看上你啊？小看人了不是？什么呀？你等着，你等着，看见没？奥特斯国际健身会馆，从今天开始，我就是白教练的学生了。我这回啊，我可是舍生取义啊，也就咱俩是老同学，有我给你看着，你家后院起不了火了。我怎么不觉得你像舍生取义，倒像以身相许啊？哎，无所谓了，反正都一样了。哎，那从今天以后，你得跟你老公好好过了吧？那个什么离婚协议书，赶紧撕了吧。早撕了。这几个会员呢，你要多多留意一下。嗯，好。没事吧？啊，哎，没事。妈，调慢点吧。哎，没事，对不起。你觉得怎么样？真棒，真羡慕你。你怎么又来了？羡慕什么呀？羡慕，咱俩都差点离了婚。有时候想想我都后怕，我最近晚上经常梦见我们离婚了。别瞎想了，都过去了啊。真的过去了吗？怎么了？没什么，我只是觉得有点不一样。哪儿不一样了？彭凯旋最近几乎天天回家吃饭，不回来也会一天打几个电话告诉我，而且也不怎么管我了。你看我这么晚还在你这儿，他带着强强也不打电话催我了。我听这话
是赤裸裸的炫耀啊。你别闹了，最近啊，我总是觉得我们两个之间太客气了，而且也太刻意了。难怪人家彭凯旋说你难伺候，对你不好吧不行，对你好吧也不行，你呀，就是思考他的时间太多了。你忘了梅梅怎么说了，你得找到你的领域。其实我也知道。哎，那你说说我应该学点什么好呢？学什么都晚了。你别吓唬我了。我的意思是说啊，咱们中国人啊，拥有自己爱好的人比例太低了，都是到老了才想着去上什么书法班啊、绘画班啊，早干嘛去了？那我怎么办？你呀，找点自己能干的事儿，比学什么新东西都靠谱。哪有那么容易呀？哎，对了，你最近见过秋华吗？没有。学什么好呢？烹饪吧，每天在家煮饭还不够。插花吧，浪费钱不实用。啊，书法吧，等到我60岁再说吧。华，我是余春晓。那个，你这么看着我干嘛？等你说对不起。对不起。没关系。你真的不生气啊？生气，不过我们射手座就这点好，再大的事儿一转眼就风吹云散。你和戴娜真是一样啊，看来你们学艺术的都这么豁达。不过我们记仇。说了半天还是生气。你跟你老公没事了？嗯，就算是吧。那就是还是有事儿。算了，别提他了。我今天找你呢，一是想向你道歉，二想问你觉得我能做什么。可是为什么要问我呢？因为我觉得你眼光独特，像上次我从来都没有想过自己能做模特，是你的提议啊，你帮我参谋一下吧。嗯，好，那于同学，说说你都做过些什么吧。我大学一毕业就去了杂志社，从助理编辑做到了责任编辑。其实我看过你写的专栏，语言幽默，文笔流畅，我觉得你挺适合写东西的。我？可是我好久都没有动过笔了。这又不像英文，怎么能说退化了呢？啊，对了，我有一个朋友在日报工作，他们的情感专栏正好在找作者。要不你试试写写，我帮你拿给他看看。也行，我试试看。不过写得不好不许笑我。嗯，不敢，不敢。和你聊天总算有收获了，这顿我请。啊，这个应该请我吃顿好的吧？行啊，去我家吃吧。哎，打住。嗯，还是算了吧，这个人挺好的。掌握好自己的气息和节奏。好，如果轮子阻力不够的话呢，可以适当的调紧一点儿，
根据自己的情况啊，来加快一些速度。好，再见啊。哎，怎么还没走啊？啊，我等人呢，你先走吧。等什么人呀，这都没人了，走吧。甭管了，你赶紧回家陪娜娜去吧，走吧。切，搞什么呢？那行，我先走了啊，拜拜。拜拜。吓死我啊！我想送送你。你拿什么送啊？除非你有直升机。那要不你送送我得了。我们两个根本不顺路，我住北边。那我今天晚上请你吃宵夜好不好？我从来没有吃宵夜的习惯，最多晚上喝杯牛奶。那你也别那了，我感谢你对我的一切赞美，还要感谢你对我的好。但是呢，你以后就别考虑送不送我这件事了。你现在是这家健身中心的会员，我希望你好好健身啊。那咱俩就这么结束了？从来就没有开始，哪里来结束啊？你干嘛？你这要画到什么时候啊？我每次来找你都有种负罪感。快乐，我每次完成一幅画都特有成就感。这话我就特别不爱听，听着总觉得太刺耳。哎，你找到自己想做的事儿了吗？算是吧，在努力中。呵，还挺有成效的啊。干什么？秘密。还玩神秘？你18岁啊？喂，真的，太棒了，我爱死你了。娜娜，今天的报纸呢？啊，在那儿吧，我一般都不看。娜娜，你看看这个。哟，当作家了？这话说让我试试看，我也没有想到我能成啊。哈哈，看着自己的名字上了报纸，感觉怎么就那么好呢？刚刚的电话是秋华。啊？哦。这事儿你和彭凯旋说了吗？还没有，前两天不是刚闹完吗？我怕一说秋华，他又该急了。知道就好。放心吧，善意的谎言，你教过我的。你看，啊，薇薇姐，彭凯旋呢？彭总不在。真不在？真的不在。那我在这儿等他。好。你先坐这儿，我给您倒杯水去。
你终于肯见我了。这话说的，我也不欠你钱。但是你欠我一个说法。你凭什么跟刘总说我不适合跟进这个项目？你知道我为了这个项目下了多少心血吗？是是是，妹妹，你看是这样，我跟春晓呢又不再离婚了，所以呢我怕他误会。你们不离婚了啊，我就必须得离职是吗？彭凯旋，我到底哪儿做错了你要这样对我？不是，你没有做错，那要错都是我的错。你看你能力这么强，刘总的公司里也不只是这一个项目，你还可以做别的吗？你为什么不去做别的项目？又不是我心虚。是是，你看啊，这次是我没品，你也知道我一直是这个项目的承制方负责人，所以我也不想轻易放弃。哎，你就当帮我一个忙行吗？彭凯旋，这次你是真的没品呐。你说我好好的工作，就是因为你家于春晓的小心眼儿，我就得放弃，我就得离职，我凭什么呀？你说我和你要是真有什么，那我也就认了。可是我们俩分明什么都没有，你说我冤不冤呢？哎呀，冤，你要是特别生气的话，要不你打我几下。你以为我是小孩子啊？看来这次你是铁定心要这么做了。妹妹，其实哎呀，我希望你能够体谅体谅我。你看这地儿它不是那么多人吃饭是吧？你看有的时候一个人吃饭也挺好的，只要安排好时间。彭凯旋，你别后悔。老婆。老公。哎，不许动啊。哎呀，什么事儿？必须正眼。哎呀，干什么呀，这么神秘啊。哎呀，当余春晓专栏作者，你老婆我。哎呀，行，长本事了啊，老婆。哎呀，挺好啊，挺好。你不为我高兴吗？我跟你说啊，公司啊事儿太多，忙得我这是，都快饿死我了。哎，走，老婆，吃饭啊，吃饭喽。是啊，是这样，我刚从一个地方赶过来，我这张画呢在你这儿放一下，等我下课来拿。哎，我们外面有储物室啊。我可不敢放他们那儿，要是给我杵一指头我可受不了。那好吧，下不为例，就让你放在这儿吧。哎，可是有一样啊，这画呢你可千万别看。我稀罕看啊。好，那我下课来拿，再见。
专栏的编辑说很喜欢我的文字风格，想让我继续写。嗯，我都想好了，这种小文章用不了多少时间的，不会耽误我照顾强强的，你放心。嗯，那就好。你干嘛这么心不在焉的呀？你要是不愿意你就直说。没有，我没有那个意思。嗯，你想写就写呗，不过你要记着，千万别累着啊。嗯，现在我和张薇薇都说清楚了。什么？他以后不用和我一起工作了。干嘛？弄得好像是因为我似的。行了，他不在了，你应该高兴啊。其实也不是完全为了你，我就是不想再因为他再和你吵架。就这样。请进。这画有人动过吗？啊，没有啊。你看过了？没有啊。从你的眼神里，我看不出你是一个会撒谎的人。我没关系，这话就是给你看的，你要是不看的话就不对了。什么意思啊？那你就不是性情中人。你在试探我？我想了解你。没打呼噜，要不我肯定装不认识。没办法，上学的时候养成一个毛病，听讲座就犯困。那你还来？你不是说这有用吗？我是舍命陪君子啊。说得对，真的是受益匪浅。我才知道在美国有50,000多的主妇居然从事编剧的工作，那些好看的美剧居然都是家庭主妇写出来的，真神奇。神奇什么呀？你要想写你也能写。我可没有这个本事。哎呀，我说什么你都不信，一会儿我给你介绍一个人，你看他怎么说。谁啊？我跟你说过的，我有一哥们儿正在做话剧，他呢听我把你的故事一讲，觉得特别有兴趣，想跟你聊聊。正好时间也差不多了。有什么好聊的呀？哎，聊天只是一方面，重要的他想找个好编剧。嗯，哎，来了，小徐，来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个是小徐。嗯，春晓。哦，你们认识啊？我们是大学同学，一晃快10年不见了。哎，你是越变越漂亮了，最近怎么样啊你？哎，你们待会儿再叙旧，照顾一下我这介绍人行吗？尊重一下啊。原来你要给我介绍的人就是他呀。啊，真没有看出来啊，上学时你也没参加过话剧社团啊。哎，
任何人都像一辆拥有12档变速的自行车，有些人呢只启动了2、3档、3、4档，其他都浪费了。我想启动一档试试，现在没做过不代表我以后不能做。他现在做一个婚姻题材的话剧，就想跟你聊聊。我？嗯，是，把你跟你老公的事儿说说呗。这些话差点把家都弄没了。是啊，人生有时候需要小跑几步的。哎，为了庆祝你完成画作，我给你开一个庆功宴会。哎，别别别，你这个提议好，但是呢改在我家，我来操办，把魏老爷爷请来。嗯，啊，对了，你和白教练发展得怎么样了？要不把他也叫过来。合适吗？什么叫合适不合适啊。行，就这么定了。嗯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不想见他。你是不想见戴娜，还是不想见他们家刘栋？两个都不想见。哎呀，冤家宜解不宜结。再说了，人家既然邀请你去，就是不想失去你这个朋友，对吧？才刚过一段时间，所以距离太近了吧。你这个人呢、啊、你。我离过婚，所以个性比较古怪。我就喜欢你这种古怪。好了，不去就不去。我可不是这个意思啊，我只是想我现在心里刚平静一点，所以过段时间再说吧。我能理解，走吧，去那边看看。我回来了。喂，你回来正好。我告诉你啊，老婆，我真想和你好好谈谈。也不是我喜欢多说，哎，我平常的话是说的有点多，对不对？我就特别想问问你，现在几点了？这么大晚上的，鸟都回巢了，我也回来了，强强也在。哎，你这个时候回来，你干嘛去了？你知不知道人家侯姐刚刚把强强送回来啊？强强喜欢和侯姐玩。嗯，得了吧，你总不能老麻烦人家吧？我跟别人谈点事情。你谈事儿你就不能白天谈吗？这白天干嘛呀？白天不能约啊？人家白天上班，晚上才有空。嘿，只能安排在晚上谈。老婆，我特别想让你知道，这大半夜出去的都是干什么工作的。老公，你又在瞎扯是吧？不是，没，我不说了，我不说了。这才怪。哦，来喽！老公啊，有没有什么需要帮忙、哎？没事，快去招呼客人吧。啊，你行吗？没事，您去忙。好，来，大家喝点水啊。谢谢啊，谢谢啊。哎哎，老牛，听说你最近搞对象了？别胡说，八字还没一撇呢。哎，还挺腼腆的。到时候再来给我们看看呀、啊。去你！是啊，对啊，本来今天应该来的，怎么没来啊？哎，打个电话吧，叫他们过来看看。嗯，这。得尊重人家的选择，女孩自尊心强。要是能来多好呀，大家都能成为朋友。以前的事儿就让他过去吧。嗯，就是啊。对，打个电话吧。打一个。好，打一个吧。好。一个大男人这么腼腆。哎，谁呀、啊？我去看看。哎，我去吧，老婆。啊、我来，你忙吧。啊。哎，雨洁啊，是啊，来了，还以为你不来了呢。快进屋坐，嗯，来进屋。大家看看谁来了？
我是想来祝你大功告成的，谢谢啊。这个呢是白雨杰，那个流动的老板，这都是我的朋友。大家好，大家请坐啊。来来坐，来来请坐，请坐。真看不出来啊，你们这里还有别的故事啊？跟您没多大关系，您就别操心了啊。哦，好好好，今天啊，我只吃不问啊。来来来来，这样，今天呢，人物关系我就不一一介绍了，他们之间有什么故事呢，咱也不谈了。今天呢，是为了庆祝戴娜完成她参加国外画展的全部作品，我们今天呢，就是猛吃猛喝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戴娜，你说两句吧。好，那我就说两句。我觉得呢，能有今天不容易，大家都要珍惜现在的幸福生活，让我们珍惜我们的感情、爱情，还有最亲最爱的人。来，来，干杯！怎么样？要我说实话吗？当然要说实话了。我看了两遍，你对戏剧这种文学形式还比较陌生，还不具备驾驭它的能力。一点可取之处都没有吗？故事呢，很典型，语言也很生动，但是情节太散了，根本没有组织起来，人物关系也不太咬合，语言不够精炼。不要以为话剧都是话，就随便写。知道。我也看了很多书呢。光看书不行，它是一种悟性。那你就教教我好吗？悟性悟性，我怎么能教你呢？再说了，我也不会写，我要会写我就自己写了，还得自己去悟。知道了，那我回去再好好想一想。哎哎，你别生气啊，要不然你改改再找我，我等你啊。好，谢谢啊。哎，小戴啊，你知道我今天叫你来有什么事儿吗？应该是新加坡画商钱先生的事儿吧。他托我给你带个画。哎，不过小戴啊，你可不要太激动。您说吧，是不是不成了？